元零纪年三零三九年，巨型陨石坠落地球，伴随而来的不只是灾难。这是父亲留给军方的最后一条线索。人类利用外星科技研制出机甲。 为了对抗外星入侵，需要进入中心矿区寻找更高级的能源。各国通过竞赛挑选精英，组成探索小队。 外星矿区危机四伏，为了寻找背后的真相，人类别无选。择。